学客语不分年纪，7年级生许千惠，她为了要圆梦，就努力的学客语，果真是美梦成真，当起了客家广播节目的主持人。特别的是，她参加了客委会的逐梦计划，她竟然到了中南美洲会粉丝，粉丝们很兴奋，同时也透过她的广播一解思乡之情。今天11节的感动时刻，带你来认识。是阳光穿透了世界之窗，是阳光环绕着地球飞翔。歡迎親愛嘅空中聽眾好朋友，今下呢在空中來見面嘞，我係 DJ 錢飛。片頭音樂響起，許千惠用輕柔的聲音介紹客家文化。她是中央廣播電台的主持人。今日呢要同大家來介紹嘅係全國客家語田傳語。許千惠雖然是客家人，但是原本不會說客家話。大學畢業之後，花了2年跟着老師努力學，真的圓了夢，當起客語主持人。厚厚的文件不是手稿，通通都是海外粉絲寄來的信。他的聽眾可是遍及全世界呢，有日本啊、馬來西亞、越南啊、美國啊、加拿大啊，然後摩里西斯啊。換日線的另一端，聽友們很熱情，所以他在民國100年參加了客委會的逐夢計劃，當起了背包客，到摩里西斯、南非等地，跟千里之外的粉絲見上一面，然後也看看說，台灣移民過去到海外的客家人，他們在當地事業怎麼樣成功啊？那客家的精神啊，比如說大家都說的啱講啊，就是客家人非常的刻苦耐勞啊，在他鄉是怎麼樣哦，自己在那邊創業啊，然後打拼，然後落地生根等等的，所以也開了我個人的眼界。有特別的經歷，也豐富了視野，更讓他堅持要做好這個客語節目，因為他的聲音讓這些海外的客家鄉親一解思鄉之情。那他們就會說，哇，很親切咯，同我講嘅一樣樣哦。因為當時我就想說啊，我的外語能力並沒有很強啊，對這趟旅行我可能會非常的擔心。可是我用客家話旅遊世界，我真的覺得還蠻酷。這個是蘇州的聽眾朋友紅霞送給我的手帕，謝謝，我收到了。禮物感謝函，每天都有粉絲送來溫暖，因為千惠把熱愛客家的心傳遞到世界各地。熟悉的語調勾起遊子的鄉愁，千里的放送激發同鄉的熱情。錄音室裡年輕人的夢，串起客家的感動時刻。